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，我是您的家庭健康官段建海。你们好，我是养生小能手胖胖同学。胖同学，请问一下，平常你睡觉会打呼噜吗？哎，这个我不能说假话啊！你可能觉得一看我这体型，我坐这儿你就会觉得我打呼噜。哦，其实我一般情况下是不打呼噜的。是，比如说我有点感冒呀，比如说喝了点酒啊，或者有点疲劳的情况下，会有一些呼噜，这个是真的。我们来听一听这几种呼噜声当中，你觉得哪种呼噜可能潜藏着很大的问题，身体出现了极大的疾患，好不好？来，你听听第一种鼾声。第二种，这像猪叫。啊，第三声。哎呦，哎，怎么又没声音了呢？所以，到底这几种鼾声当中，哪一种鼾声可能问题最大？我们请出一位专家来为您答疑解惑。让我们有请来自于武汉大学中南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的陈雄主任，有请。欢迎陈主任，陈主任好。陈雄，武汉大学中南医院耳鼻喉科头颈外科主任、主任医师，中国医师协会睡眠医学专业委员会常务委员，湖北省睡眠研究会副理事长，擅长睡眠呼吸障碍疾病、儿童及成年鼾症及相关鼻病、咽喉疾病的诊断和治疗。打鼾，所以总的来说叫鼾症。我们从医学的角度，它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但是重点是呼吸暂停。我们在医学上有个界定啊，就是说成人你这种间隔的这种呼吸终止啊，超过10秒，那么就有病理生理的损害，是吧？这个对身体有危害，我们就要关注。一般是在一个晚上以7个小时来计算，就是睡眠时间一般是7个小时，对不对？对。超过35次，就是每小时平均大概是5次以上，就叫有问题了。那么这会就导致缺氧，导致睡眠呼吸的紊乱，导致睡眠的我们叫睡眠结构的一些破坏，是吧？正常的结构破坏掉了。但是我们有一个疑问啊，您说就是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嘛？对。那同样，呼吸暂停，我现在我也能憋气儿啊，是吧？我现在说话。我能够保证我大概有3到5秒钟我可以憋着，我也不会觉得有多累。那晚上同样我也是在睡觉过程当中出现跟我在正常状态下一样，我憋着气儿，好像也没多大影响。说得很好啊。你要憋气儿，这个呢就是在体育运动当中有的训练，是可以这样做的啊，挑战极限，极限是吧？但是有一个问题，您的这个憋气儿是主动的呀。对，咱们睡眠当中是被动的呀。那么这种被动你是无法控制的。对，如果一旦在睡眠当中出现了其他的病理损害，尤其是心脑血管，你是没有抢救时机的。对啊，听这个意思就是一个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会致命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会致命。首先我们要了解这个鼾声是怎么出来的，是吧？我们大家都知道，其中一种，我们吹口哨知道吧？把嘴巴呢抿成很小的一个孔道，用气流来冲击它有声出来。我们在睡眠当中上呼吸道啊，就是喉结以上都叫上呼吸道，我们也叫上气道。那么这个气道如果是因为生理结构性的问题、解剖性的问题狭窄，就天然比别人正常人要窄一些。我们知道大家睡着了之后，肌肉张力都没了，它是放松的一个状态。那谁睡觉不是攥着拳头啊，都是放松的状态。是，你放松了之后，上气道更多的是软组织。它是缺乏一个骨性支撑的一个软性气道这么一个结构。很容易出现。如果说你有生理上的一个狭窄，在睡眠当中它会出现塌陷，或者相对性的狭窄。那么这个时候气流的通过这个狭窄的管腔的时候呢，它也会产生一种声音。那么这个声音是其中鼾声的一种。就是刚才第二种那个。有点像哨子了，那个就是很狭窄的空间冲出来的声音，那是其中的一种。还有一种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呼吸道有很多软组织，包括软腭，对，软腭是就我们俗称叫天花板，小舌头，对，就那个小舌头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很软，
如果在睡眠当中它更软，气流冲击的时候，它像红旗飘扬一样，对，它震动，它产生的声音，又是另外一种鼾声，所以就会有这种哨鸣的那种声音感，另外一种鼾声。明白了。其实呢，均匀的鼾声对人体的影响相对来说会要小一些，相比之下还要小一些，稍微好，它比较均匀，它总是有。您的门诊上接诊过这些比较年幼的几岁的这种小宝宝，也会有这么大的呼噜声吗？有，其实严重的打呼噜的孩子呢，真的比成年人还要响亮。哦，的确是这样的。但是通常情况下呢，这种是极端的孩子啊，这是极端的病例。其实有一部分，虽然发病率不是特别高，对，但是碰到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孩子家长呢千万不要大意了。它会带来什么样的严重后果吗？首先，打鼾呢是一个病啊，至少儿童也好，不管是多大的孩子。只要听到鼾声，就说明他气道不通畅，是吧？你不管是哪个上呼吸道哪一部分不通畅，至少有一个部分是不通畅的。是的。那么这种情况之下会严重的影响到孩子的睡眠。其实儿童呢是在睡眠当中长大的。对呀，对呀，儿童睡眠当中长身体，睡得好就长得好，长大脑。当然，我们也确实不希望在小朋友身上发生这样的情况，而且一般刚出生的孩子是吧？除了些先天性疾病之外，你哪会想到还有什么其他病会找上我们家孩子呢？但您今天告诉我们，儿童也会有这种打鼾，而且它的学名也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是吧？那既然如此的话，它跟我们成年人的这种打鼾会怎么不一样？它又是什么样的一些原因会诱发呢？这个呢，首先要从我们的诊断标准，它跟成人是不一样的。因为我们儿童对睡眠的要求是非常高。不像成人。成人不需要发育了，对，是吧？脑发育、身体发育都完善了，对，对吧？到了终点了。儿童不一样，儿童哪怕是有一点点的缺氧，那么程度没有成人那么重，比如说我们氧饱和度，它界定是92%，是吧？1个百分点下来，对孩子的影响都是非常大。对，所以从诊断上来说，我们的诊断标准比成人更严。那么从病因来看，儿童的最常见的病因，扁桃体的问题和腺样体的肥大。我记得上次您也跟我们讲过这个关于这个腺样体肥大的面容，是吧？对，那个就跟这个是关系很大的，是不是？腺样体肥大其实现在是非常非常的常见，发病率非常高啊。对，我刚才说了2个病因，其实还有一个病因，就是鼻腔的那过敏性鼻炎。现在社会可能特别多小孩，发病率非常多。对，在我那个找我看病的孩子当中，至少有1半。对。所以我们不得不把这个提到个很高的位置了，就是过敏性鼻炎。对。说到腺样体面容，为什么叫腺样体面容，是吧？腺样体为什么跟面容它挂起钩来了？对呀。其实是没有关系的，它主要是因为腺样体肥大之后导致的口呼吸影响的并发症，对颅颌面一个异常的影响，影响了之后导致一个面容特征。对。比如说龅牙呀、嘴唇厚啊、露齿啊。表情淡漠呀，等等，下巴比较小啊，这都是那个腺样体面容的一个特征。我们家长一般通过孩子的哪些特点，可以判断出来孩子是不是可能出现有这种鼾症呢？对，这个问题很重要。其实有一些自测的一些方法。所以这里同样呢有一个题板，可以让我们电视机前的家长朋友们来自测一下啊。好，一共有10条，请我们的陈主任一一为我们解读一下。这个10条其实总结得非常好。我觉得任何就是你出现了其中的1条，就应该去看大夫了。比如说第1条，持续1个月以上的打鼾。是吧？甚至出现了呼吸暂停。这种呼吸暂停就是说，有的家长是很心细的啊。但是我观察我孩子打鼾，他突然没声音了，就憋住了。那就是很心细的父母。他知道这一定是问题，所以我一定带孩子过来看。是吧？这个就没有什么争议了啊。那么第2个，睡觉的时候张口呼吸，张口呼吸为什么会出现问题呢？要看大夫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气道相对的不通。有时候可能是低通气。但是关键问题是，它是对你的睡眠结构的一个破坏。就是说你的这种孩子，如果是我们跟他做整夜多导睡眠监测啊，你会发现一个非常突出的一个体征，叫什么呢？
叫深度睡眠不够。我们的睡眠分浅睡眠、深睡眠和快动眼睡眠。对。深度睡眠不够的话，对孩子的影响是非常大的。对。这种孩子。第3个是夜间呼吸费力啊，这个费力就我们专业上叫呼吸用功。就是人在睡眠当中呼吸，它是自主呼吸，是吧？但是睡眠当中的呼吸，它是受大脑的控制。对。这种控制跟清醒状态下是不一样的。那么这种控制，如果你有因为气道的相对狭窄，那正常的孩子不需要，就是很通畅，很顺畅，气流进来，不需要费力。对。那么这种孩子呢，因为气道相对狭窄一些，他用力把气流再吸进来。但是呢，这个时候大脑会产生一个短觉醒，就呼吸用功，就又醒了呗。对，没有醒，他没有意识行为。我们叫短觉醒。我们通过脑电波才能判读出来这种觉醒。这是需要通过专业的仪器检测的啊。他没有意识行为的。还有几点哈，你看这个多动注意，您提到过了，就有个瘦瘦的孩子啊，特别多动是吧？对。你还有学习困难，我们大概也能够理解，没睡好觉。对。那听力下降，这个怎么解释啊？这个听力下降我要说一下了啊。其实这是耳鼻喉大夫呢最常见的一个病，叫分泌性中耳炎。分泌性中耳炎啊，跟我打鼾有什么关系？有太大的关系了。我说一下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所有打鼾的孩子，我们都跟他查一个声导抗，还得检查一下中耳会不会有问题。这个比例非常高。为什么这样呢？我们大家知道，中耳跟鼻子后面我们叫鼻咽腔。对，是通的。有个管儿叫咽鼓管。对，咽鼓管啊，这个咽鼓管是很重要的功能。什么功能呢？我们中耳不是个密闭的腔。对。如果是个密闭的腔就完蛋了。是吧？听不见。对，它要保持中耳的压力跟外界的压力是平衡的。没错。那么这个咽鼓管的功能就调节的压力平衡。一旦这个咽鼓管堵死了，那个中耳就形成负压。是的，有时候我们坐飞机的时候是吧？对。刚刚起飞那个时候就感觉突然一下耳朵嗡嗡的。你那是短时间的。短时间的。那时间长了之后，它持续性的，它慢慢形成负压之后，它就渗出液出来了，有吸出来的水，就是中耳炎。那渗出液我们叫分泌性中耳炎，分泌物嘛。对。那它是无菌性的炎症。是没有细菌的这个成分的，恰恰我们的腺样体就在这个部位。腺样体就在这儿。你肥大之后就形成了挤压。有的时候把咽管的咽口啊完全堵死了。必然会导致中耳的分泌中耳炎。反正说来说去还是跟下面这个第8个点有关联，腺样体是吧？对。它可能把这块给堵住了啊。对。好，腺样体面容我们知道了，那这个夜间多汗、遗尿、磨牙。这个磨牙，一般情况下我们好像很少一边能够听到他打鼾，一边又听到他磨牙，就感觉好像什么都在他身上了似的。磨牙呢，实际上是跟颅内一些有些关系啊，就是跟睡眠有很大的关系。对，是所谓日有所思，夜有所想。这种孩子呢，往往是白天经历的事情多了。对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可能会做梦，也会磨牙。磨牙呢，现在被认为就是睡眠障碍其中的一种。当然，我们打鼾的孩子会更多见一点。发病率会高一些。多汗呢，遗尿，我刚才已经说过，跟交感和副交感兴奋是有关系的，还是跟睡眠呼吸暂停有关系。对，跟打鼾有关系。好的，那最后一个这个反复的呼吸道感染，这个也感冒。对呀，这个跟这有什么关系呢？有关系。这个为什么有关系呢？我们知道。儿童鼾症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病因跟扁桃体是不是有关系啊？那么扁桃体反复的发炎，有的甚至化脓，有的甚至扁桃体周围的脓肿，这极端情况之下，一下子就把它摧毁掉了，把它整个的局部的免疫组织摧毁掉了之后，大了之后它就回不去了。有的孩子经常1年多少次，1个月几次都有。这几种症状啊，但凡是这个孩子身上出现这个情况，要担心要怀疑是不是这方面的问题，及时到这个耳鼻咽喉科去好好的看一看啊。所以我现在找到大夫了，我们家孩子就确诊有这问题了，我到底应该怎么治呢？是给他上什么呼吸机啊，还是做手术呢？这是很好的问题，说到治疗了。对，儿童打鼾呢跟成人打鼾不一样，病因不一样。所以我们的治疗原则也是不一样的。那么从儿童打鼾这个角度来讲，我们怎么治疗呢？目前国际上公认的啊，就是我们叫1线的治疗方法，就是外科手术。手术的目的呢，就是切除肥大的腺样体和扁桃体组织，这样我们的气道就疏通了。然后针对性的治疗过敏性鼻炎，规范化的治疗。这是原则。
广大的观众朋友已经知道打鼾是一种病，所以呢，他们也总结了或者说想了很多办法来防止自己打鼾。你看，这就是我搜罗到的有6种防止打鼾的神器。我们首先看第一个。止鼾牙套，我不知道陈主任这牙套有用吗？这是口腔科的吧？不是耳鼻喉科的吧？说的对，的确是口腔科的。哦，真的。但是呢，我们鼾症的治疗，成人鼾症治疗啊，个性化治疗，是吧？首先我们要尊重一个原则，无创正阳通气呢，就是呼吸机，它是1线治疗方法，但是它有它的问题。但是有的病人如果有适应症的这样的病例啊，简单的一个牙托，就是我们今天说的那个。止鼾牙套是吧？实际上它的专业术语叫什么？叫口腔矫治器。矫治器啊，对，让你这样呗。啊，戴上之后呢，达到个什么目的啊？达到下牙往前伸。这样。啊，对。为什么伸它有治疗打鼾的作用呢？因为我们这打鼾的人呢，可能舌源性阻塞，舌头后面空间不够。下巴要么就比较短，要么就后缩。那么这样的情况之下呢，我们下巴往前伸了之后。舌头也跟着往前来了，就你明显感到嘴巴里边的空间更大了，对吧？这就是释放空间，气道通畅。那这个戴久了会不会成鞋拔子脸呢？其实那种地包天呢，会不会啊？地包天不会，但是呢，它会有些问题。但是也有的病人是用不了，比如说你牙本身不好，它有条件的，有适应症的。有用，但是不是对每一个人都有用。对。第二个就是止鼾贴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可能这个止鼾贴呢，这个有点不靠谱这可能民间的一个，可能就像民间的方一样。对呀。但是我们现在没有任何的科学的证据来证明它有效。第3个喉部止鼾器，我看这意思就是在喉头这儿，你看他给你弄了一个什么东西给你捆着，让你减少震动，是这个意思吗？这个减少震动没有任何的意义它是气道的阻塞，那么喉部呢是在气管了，是吧？我们的喉软骨，那是甲状软骨，那下面就是气管了。说这个地方呢，你震动来治疗达不到任何的治疗作用。第4个叫做止鼾鼻夹，就是你看鼻子这儿给你一个夹子，然后让你的鼻腔通道更开一些，其实是这个意思，是吧？这个还是有作用。有的病人，比如说是鼻鼾，有一种鼾就是鼻腔出来的鼾声。对，比如说有一种就我们叫鼻瓣区狭窄。就是鼻腔我们叫鼻前庭嘛，那个地方比较小，是吧？这不够宽，对，用这个解决问题。睡觉时候弄一个，它舒服了。还真的可以。第4个还行，就是咱们看第5个。震动止鼾手环，听上去名字挺高级的这个目前也是一个比较前沿的东西了。它就是一个利用了生物传感这么一个技术，感应到你的鼾声之后，发送那种脉冲之后，就刺激我们的。蝌蚪肌它收缩之后，那个气道就释放空间，还是达到这样的效应，有一定的作用。最后一个止鼾喷雾，就是喷一喷，喷一喷呢，能达到一定的效果。在中医里边呢，这个鼾症这个病叫痰湿。所谓痰呢，就是吐痰的那个痰，对，是吧？就是我们西医理解就是分泌物增加，就是这种可能口水比较多对，这种药呢就可以有个收敛的作用。喷嘴里，直接喷嘴里吗？喷咽喉。喷咽喉之后减少它的分泌物，然后这个气道就顺畅一些，达到一定的治疗效果。对，刚才胖胖讲的所有这些方法非主流非主流的。我们现在讲的就是主流的治疗方法。主流的治疗。目前成人的治疗方法，1线的治疗方法就是无创正压通气。那么就是简单的说，就是这台呼吸机。那么呼吸的原理是什么呢？我们看着呼吸这个3个部分这是主机，对，这是一个管路，这是一个面罩，鼻罩把鼻子给扣上，是吧？固定的好之后，主机打开，然后气流通过来之后，在睡眠当中把这软组织给你支撑起来，通过一个空气。用它的气流把你这个组织给吹开，吹开之后，你整个气道通畅了，就不会缺氧了。明白了。据我了解，这个鼾症好像是可以手术治疗的，对不对，陈主任？对，因为我们的鼾症的，是吧？病理生理的破坏的部位，上呼吸道上气道，对，上气道解剖性的狭窄嘛，它窄了，所以我们叫上气道重建。把它做宽，修路。
把路修宽啊，目的就在这儿。明白了，对，我们看到这也是目前比较主流的一种治疗方法，对，所以呢，也希望大家能够着实的放心。现在呢，针对于鼾症，不管是成人的还是儿童的，都有很针对性的方法去应对。当然，也不要再轻易的相信这种网红的产品。所以也希望大家谨遵医嘱。我们也再次谢谢今天陈主任来到我们饮食养生会做的重要科普，谢谢，谢谢陈主任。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胖胖，进入到今天的金龙鱼1:1:1健康厨房，看看今晚有啥好吃的。这里是湖北卫视饮食养生会金龙鱼1:1:1健康厨房，我是胖胖同学，欢迎我们的好朋友万亮大厨，欢迎您。你好。这打鼾呢，一般出现在上呼吸道阻塞和比较胖的人群当中。但是胖胖也说了啊，我一般不打鼾，其他时候才打鼾。那今天呢，就推荐一道既能够满足肉食爱好者的胃，又能够营养丰富，对预防打鼾这有一套的美味，叫做洋葱鲜椒牛吊龙。哎呦，这菜一听就倍儿好吃啊！你看我们的食材介绍了是吧？洋葱、鲜椒、吊龙，哇，吊龙，在那种潮汕火锅店见的比较多。对。但其实你给我们讲讲吊龙到底是哪儿啊？吊龙呢，它是这个牛的骨头里面那坨肉，所以还带一点雪花。啊，就是八骨肉是吗？对对对。就脊骨那一块上面剔下来的。只有那一根，一头牛只有那一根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很珍贵的，它涮起来吃，反正我知道是非常鲜嫩可口的。但是今天是炒吗？涮。哦，涮。好，看看万大厨表演今天。我这个菜呢，就是应该说是家里面每个人他都会做了。这个牛肉不需要腌制，只是买回来直接改个刀切了就。改刀切，这样能吃出牛肉的本味。我们在做饭的时候，我听一些厨师跟我讲过一些口诀，叫做横切牛羊，竖切猪。你跟我讲讲什么叫横切牛羊？我看一下你今天这个是怎么切的？什么叫横切？因为牛肉它比较老，要把它反过来切，就是横切，把它纤维给它打烂，这样牛肉就比较嫩。啊，这样断开了是这个意思，对不对？对。猪肉就是相反的方式。是的，洋葱呢，我们可能要吃生的。啊，直接切成丝儿。对，吃生洋葱还挺好的。好，我们在锅中烧水，在锅里面呢，我们要放点盐、胡椒粉。现在直接在锅里边做了一锅热水啊，放调料。水烧开，我们涮牛肉。现在是直接就可以涮了吗？是可以涮，有点像广东的打边炉吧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牛肉选的是水牛、黄牛还是什么牛啊？黄牛肉。一定要黄牛肉哈。一般呢，我们煮牛肉不要把时间煮得太长了，知道吗？因为牛肉呢还是要吃点有点带血色的，带嚼劲儿。带嚼劲儿。好，已经涮好了，我们把它盖到上面去。啊，直接就捞出来，这么快？对，因为像这种牛肉，它不需要煮得太久，要不然的话，它的鲜味就没有了。哎，那这个情况下呢，我们把这个鲜花椒丢进去，啊，揉进去，我们加点我们的这个酱油，鲜花椒，哎，鲜椒油，鲜花椒油，然后加点我们的泡椒。剁椒、泡椒来一点，哎，来一点，哇，投在里面。哇，这个菜应该好满足啊！好，我们锅中烧油，起锅，在锅里边倒入金龙鱼1:1:1黄金比例调和油。这个油要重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把我们最后一点点姜末、蒜末给它倒里头。搞里头。好。好。加一点点小醋，让它感觉有点鲜味儿。对。你看这个油温已经非常高了，已经开始在冒烟了，马上就要起锅了，起锅了！哇哦，哇哦，哇，好爽！这个菜，我觉得这个菜吃的不是最后的结果，我们要看的就是这个过程。不好意思了，我先吃。哇，我在这儿就是那个蒜香、辣椒香，我开吃了。哇，
牛肉有嚼劲儿，绝对的香，蒜香、辣椒香，鲜花椒油的香，太绝了。金龙鱼1比1比1，黄金比例调和油，平衡营养，更健康。感谢金龙鱼，感谢万大厨，这道菜胖胖是非常喜欢，也学会了。希望明天的健康厨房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拜拜。乐养生，健康随行，关注饮食养生会微信公众号。在收看节目同时，欢迎您关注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、微信、抖音、知乎，更多养生干货等着您。